轨轨 GCA 的 model， 我们用一个渐变式长通道的 model 出来导出来，就是到那个海瓦里的到244到顶点，就是到这里。之后我们预期你 VDS 就跟它没关，它这里会贴附在某一个值，就是只有平方值，这样理解吗？那事实上 ，because second order effect 它会慢慢 ，OK， greater increase very very slowly， and it depends on the L。这样理解吗？越短的话会越严重，越短的这个效率越高。你想想看哦，越短的时候很简单，我们有一张图讲到这个东西。好 ，here， 越短的话，这个是 L1 less than L2， 比 L2 小。当 VDS 作用在这上面 pinch 的点，加这边往左边跑的 delta L 都一样的时候， delta L 除以 L1，delta L 除以 L2， 哪一个 percentage 百分比比较高？当然左边的嘛，所以它对左边的影响更大。所以很简单，大家看这两个图，马上就能理解。这个是左边的 L1 很小的，你看一下它的斜率大，斜率大代表它输入阻抗小的，理解吗？好，那这个是反过来。好，但是他们两个都会往上翘，这是我第一个要跟大家讲的。OK， the rebuild, the first point I talked that last week is a second order effect of the channel length modulation. Okay, it will result that output impedance of a mass will be.output impedance will not be finite， 哦，它不会是无限大，它是有限值。And depends on the length， OK， 越小的话越严重。OK， the second one， 第二个那个二阶效应呢是 body factor， 这个很重要的。如果你的 body 的 potential 跟你的 source potential not the same， 如果不是一样的话。一般我们说 MOS 来讲是这样，drain 跟 source， 然后长在 P 型基底上 ，P 型会给一个电压，通常会把它压到 ground 去，就是让它最低。你是带电影的系统，像我们 CD40器，有一只脚一定是接到最低的，那个接到最低那只脚啊，它连到的那一个半导体一定是 P 型的，理解吗？因为它不要让它顺电压，顺电压就完蛋了。For MOS 的操作，如果你是顺平压，你漂移，懂吗？顺平压二阶体我们都学过嘛，比较大一点，我开始导通了，电流就无限上来了。你跟其他你不要想你的东西会从这里走了，不会，它都从那个顺向那边跑掉了，所以是不对的，完全会没有这个部分，理解吗？看一下。好，没关系。那你来看一下，像这样的东西就变成说，我这个地方有时候因为某种原因 ，OK， 注意哦，某种原因 ，source 的电压 potential will greater than body，OK，、okay， 它会比 body 还要高一点，有没有问题？有问题，你想想看哦 ，PN 这边的话 ，N 比 P plus 这个基底这边，这个是一个 PN 接面，这个是光母接出来，这个接过来是代表是整个 P 基底的电压，那它跟 plus 跟 source 端的电压有一个存在一个 VS 的压差的时候，换句话讲，这个 N 比 P 高了 VS 的电压，这样理解吗？这就二极体的反偏压，上面你学的，记得吗？边界面碰在一起，它不是有碰压区吗？你外加电压，如果是 reverse bias 的时候 ，if you reverse bias， then your depletion region width will become wider， 懂吗？会变得更宽，会变得更宽。更宽的话，注意哦，如果是更宽 ，OK， 如果是更宽，导致于啊，我有一个图嘛，我看一下，可以吗？第二，这边。如果是更宽的话，这里 ，OK， DS， 这里如果是更宽，这
那结果跟大家用讲的，看一下。好，现在先讲好了。好，如果你这一边 if the on the source side source node here，OK、okay?。如果这边的 PN 界面呢，表述逆偏压，这个你看啊、它已经放在这边了。好，这个就是刚才这里的这一集。好，一二三四 ，OK， 八点，它放在这里，所以这里是一个 PN 界面。这边如果存在有顺偏压的话，这边会更光滑区会更宽。更宽的话，记得那个我们播的那个影片吗 ？Remember the video we have.We have seen here about okay okay the movie to illustrate okay when how to gather okay the electron on the bottom plate okay the VGS okay.Initially, the bottom plate are full of the depletion region, the ionization of the substrate. Okay, this is my last. 有没有问题？到这里 OK 吗 ？Hello， 我看这边，看这边。就刚才比较宽的时候，它里面的要排掉的电荷更多。Okay, the widen the depletion on the source side.Okay, the more ionization, ion, uncompleted ion, uncompleted ionized, okay, would need more voltage to compensate. Okay, 这样可以吗？记得我讲的那个东西吗 ？OK， 我们看一下。你要记，因为 because this is we have within the meeting 哦 meeting then 我们在开始的时候讲到那个超负，就讲到这个。我看一下哦 ，if 它还有的话，我看一下这里有点，请看一下这边。就在 YouTube 上面一个 open 的东西 ，OK。记得吗 ？OK。In a MOSFET, these electrons will be dispersed into the P substrate. The positive charge generated on the metal plate due to the electron displacement will generate an electric field, as shown. Remember and observe what happens. On the right-hand side PN junction, the electrons are attracted to the positive side of the cell, and the holes are moved away. In short,The depletion region width on the right-hand side is increased due to the power source. This means that there won't be any electron flow through the MOSFET. In short, with this simple arrangement, the MOSFET will not work. Let's see how it is possible to have an electron flow in the MOSFET using a simple technique. To do this, we first need to understand the workings of the capacitor. Inside the capacitor, you can see two parallel metal plates separated by an insulator.When you apply a DC power source across the MOSFET. If you connect the power source across the MOSFET as shown, just as in a capacitor, the electrons will leave the metal plate. In a MOSFET, these electrons will be dispersed. There are some free electrons even in the P-type region.The electric field produced by the capacitive action will attract the electrons to the top. OK, 在这之前 ，OK, 好，在被吸到这个表面之前，你必须先中和掉这边中光滑区里面的外遮蔽离子，知道吗？
所以当你这个地方跟第四端这边更有存在有电压的时候，反电压的时候，这边里面的光滑区会更宽，里面表示里面未被遮蔽的离子会更多，所以你要花的要开始导通这件事情需要花的代价更大，这样理解吗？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平常都接在一起，跟第四端这边接在，就这两边就一般般的等电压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光滑区的宽度。当你这个地方是 PN junction， 也是 forward reverse bias 的时候，这个会更宽，这个我们学过的，对不对？OK 吗？在我们教，到这里有没有问题 ？OK， 你们都忘记了，看听你们，看你们这个感觉上都忘记了。PN接面吗？好，这样没办法，你们这样没办法累积你们知识哦。这样不行，因为这个学了以后都会一直用。好 ，OK。I just talk about the reverse bias， 看一下，如果有的话，这样子啊，我没有运气。这个，我是这样画的，好不好 ？OK。
再回来。所以，你看一下那边。So this is 最后的 equation， 最后的公式。你会发现它在根号里面会多一项，这两个 VSB 这个 term 呢，就是 OK the potential difference 那个电位差在 source 跟 body 之间的电位差，这样理解吗？所以你可以看到，好，这前面就是我们一般加在接在一起的一个情况，这样理解吗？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所以会更难，如果你有 body effect 的时候会更难，这样 OK 吗？ OK， 这个是这样的情况，这两个接在一起，接到 ground。 如果你有这个东西，接到这里，这边接一接 ground， 对，这个是 plus， 你接了一个 VS 在这边， OK， 这样有没有问题？说、if there exists a potential difference between the substrate and the source， it will be inference that the threshold voltage will increase， meaning that it wouldmore difficult to turn out the channel， OK， 更难导通。So if you are a designer for IC， you need to note that you would dramatically decrease your performance on circuit。如果你是一个类比 IC 设计师，你要非常注意这一点，因为它会让你的信心度大幅下降。好，要非常注意。OK， 所以你对那个 model 要非常理解。当然，我们有很好的软体帮忙用 HSpice 跑，可以知道很详细。OK， 这样 OK 吗？上礼拜教的是两个 second effect， 一个是 channel length modulation， 通道长度调变效应，它造成结果是我的输入阻抗不再是无限大，好，不再是无限大，理解吗？好，第二个就是刚刚讲的，好，当我们这个有静效应发生，也就是我们的存在的电位差在 source 跟 body 之间的时候，你会造成了你的 threshold voltage 会上升，离心电压会上升，更难导通。For NMOS、For PMOS 都 MOS 都是如此。接下来我跟大家现在复习 ，because you have learned， OK， before the midterm exam。好，小心刚才我们讲过的，哦，对一个电路技巧我们画出来哈 ，GSD。所有的东西我们都要，我跟这个东西要玩到周末，玩到这个学期末的 GDSO。 老师在这边讲的全部都以这个 NMOS 来说 NMOS、Some cases you will use the PMOS but the same 一样的啊，只是绝对值，我觉得因为它所有的符号电的方向都是相反的， OK， 这样可以吗？我们如果真买类比 MOS 的话，它是要三只脚，这三脚里面你要看对方需求。OK， which one， which pin is G， which pin is D， and which pin is source。 OK， 你弄得很清楚三只脚。那在电路分析里面，我们都在 manipulate the circuit， I mean the diagram。 OK， so the first thing you need to
node is which pin, which node, okay? We call node in circuit analysis, G, S, and D. 所以你要很清楚知道。首先 ,for the、structure of the mask, you note the G, between G and S, they are、isolated or、open circuit, right?对吧 ？G 跟 S 之间其实是因为我们有加一个完全绝缘层嘛，所以它是当时完全开路的，所以这是低频的 model。OK， 低，我希望我们能够教到高频，高频。OK， for the low frequency model， OK， this is OK， this is you know， OK， everybody know， 你们都知道啊。我们刚不是画过这个吗？In the real physical structure， 在真正实体里面，不，哎，不行，我把我的笔叫出来，等一下。我们实体上是这样，记得这一层。Isolation， right？ Gate 在这边，它这边有一个 SiO2， silicon dioxide， there's a electric。介质嘛，对不对？所以这才是一个 MOS， MOS， MIS， MOX 的一个 diode 啊，二氧化硅啊 ，capacitor， 对不对？对，二氧化硅，对的。哎，台积电就是这个这一层东西长得很好，很薄的长得很好，什么世界第一，这样 OK 吗 ？OK， so definitely it's open， OK。G 跟 S 没有靠在一起，因为它隔着 SiO2， 理解吗？完全 open 的 ，OK， 这都是一路一路学过来的。那现在来了，对这个东西来讲，我们知道，我们 model 出来的，对不对？哦 ，for the saturation equation，OK， 看一下写在哪里。好，我直接写，我都没有写那个。好，我直接再写一下，你们都会写，因为考试要你们带进来。二分之 mu n c o x w over l times OK the v g s minus v t h square， 对不对？就是这个饱和区转过来之后是平方，这样可以吗？到这里 OK 了、哦，所以这是从这里来的。Because for the definition of the transconductance mu n miss mu， 你跟第三点之间，这个电路学学了应该这个都很简单的，我讲过哦。你现在在网络里面有三个点，这三个点里面这一点流多少电流？哎，我去看别人，这一点流多少电流？我去看别人的电压。OK， 我不是同一点的电压，我等一下跟大家写一下双互网络，我不知道刘老师有没有教啊？哦，但是对一个系统简单的系统电路的系统分析，这个是很有用的，尤其是放大器 ，OK 吗？对啊，好，所以这个是它的 definition， 这个我们之前都讲过了 ，we have taught，OK，OK，、okay, partial ID partial VGS， 就是你去看呢 ，VID。我这个电流哈，小电流变化怎么随这里有一个小电压变化的时候，怎么它们之间的比例是多少的时候，这就是剧院，这样理解吗？物理的意义上很简单，我这边要流多大，看别人变化多大，啊，它是另外一端，所以我是 trans，OK 转导，哦，你这边的一个电压变化影响我这里的电流变化 ，OK， 所以直接拿来，啊，你有这个数学式子带进来做，这个很简单，大一就会了，带进来结果是这样。这有没有问题？它很有好几个变形，包括 one two three， 哦， in three form， and 完全是 identical， 是讲同一件事情， refers to one thing， OK， OK， the variation， the how various， how the ID， OK， 什么信号？ How the ID varies， by with the various with the variation of VGS， OK， 啊，这是我们之前学过 table， 记得吗？我们就考到这里，哦，好 ，OK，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那完全把这三个式子摆出来，因为这就是上面的三个式子这一套，好，这样理解吗？
来这里之后，你去看它的 table， three conditions to consider. First, that the V over L are constant. OK, for these three equations， 对这三个式子来讲 ，W L， 你可以看 W L 是常数的时候 ，W G S 是变数的时候。OK， 请问你 G L 跟 V G S 减 V G S 什么关系？一次方的关系，对不对？没问题吗？这个你自己会写出来，在这里，这样理解吗？嗯。好，如果你看第二个式子，好，它只有跟 ID 有关，那你今天 W 也都是固定的式，这边都常数嘛，这个不用讲，这个我们设计者没办法控制的啊，这长出来就长出来了哦。条件出厂的就是这个，就人家已经调好了，这我们没办法动，我们能动的是 W 也都跟 ID。OK， 你 ID， 所以它为什么会跟冒号成正比？从第二个式子来的，以此类推，这个表你可以建出来，这样也没有问题。好，这个其实蛮重要的。如果，好，我们在我们课里面可能用的，我看一下，如果用到，我们常常要参考这个表。好，好，这个是中文的部分。我要讲的是介绍一个 term。One technology I should introduce to you is the intrinsic gain。 我们开始进入到六比这个定义体放大小讯号的时候，有一个叫本质争议这件事情。 OK， intrinsic gain 指的就是定义体本身你都不挂负载，这边前面也不挂什么，时候它本身能够放大到多大。 OK， 我给一个理想的讯号进来。 OK， 假设你给的小讯号旋波在实验室里面给了一个旋波进来 ，OK， 它不会被衰减，直接都给它给 input。然后我这边五载的时候，我理想上我接无穷大，那我这边我能够放大多大？就是这个电晶体能够把你这个旋波可以胖幅又长大多少，本身一颗就好了，所以这叫本质争议。我告诉大家，以 mass 来讲，你十就差不多很厉害了。十 ，ten times， OK， is， 哇 ，very good， great， OK， mass 本身其实它就运效 BJT 能够打得这么高 ，OK， linear region 哦，如果你放大是真的没意义哦，我讲的是这个，大概多大，来看它公式你就知道了 ，OK， 那这个要跟前面这个东西 combine 在一起，OK， GM 我们有这么多个式子 ，You have six equations. OK， depends on the condition. OK， to describe the GM. OK， 那 RDS 是什么 ？RDS 是刚才 two of second order effect 里面的 channel length modulation 嘛，二阶效应里面的通道长度表变，对不对 ？RDS 是那样来的啊，你转过来之后还往上飘嘛。表示你哦 ，RDS， 那是 RDS 哦，它是跟什么，跟什么有关？这边要记哈，要记。当然，考试是会给你啊，那你的 ID 分之一，对不对？记得，你的 RDS equals to lambda ID one over lambda ID， 这样 OK 吗 ？lambda 是你要去量出来的 ，it is a parameter。For you to measure, oh, okay, and will be given you ask you to determine, okay, you will given in the problem in the question, okay, lambda 很多时候是零点一，然后 v 的负一什么的 ，okay, so 如果你们去看各位的例子，大概是这样 ，okay。OK， 当然它跟 L 有关系。OK，depends、okay, on the length of the length of channel。OK， 好，那你这个弄一下的话，你把两个相乘，你可以得到，好，这个东西，这个应该是 G， 哦，这三个情况。OK， 老师把它写的是这三个情况。OK， 如果 W 都是常数 ，VGS 减 VTH 是变数，你的本质争议是跟什么有关？大家可以看一下。In this condition， OK， 老师稍微讲一下就好。这个因为你再来查，你自己去打可以。我刚才已经讲过了。这个地方 ID， 譬如说老师导第一个给你看，看这边，
Then under this condition, okay, condition one, variable are constant, VGS 减 VTH variable。如果这个是变数，这个常数，请问你，这个时候它本质争议在这个 condition 下面会是跟什么 ID 什么关系？很简单 ，G 我们刚刚导出来，它跟根号 ID 成正比，对不对？然后你的让你的 RDS 跟 ID 分之一成正比，你乘进来。这个再乘以 ID 分之一，是不是根号 ID 分之一？对吗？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你就知道，如果你要对一颗 MAS 做放大的时候，它的本质争议，你加大电流是反效果的。你的电流越大，它的本质争议越小。如果你今天要，你今天是用一个要放大的观点看的话，你不应该把 MAS 的电流盯得大，错了，知道吗？哦。对比电流吸引的地方就在这边，它不是你直觉想象的，它需要考虑八。我们这本书的课本在它的另外一本对比 IC 设计的书里面，开头就讲了，对比 IC 设计就像一个八爪鱼、八卦一样的，你必须考虑像中医一样的，你必须八纲辩证才能解出你最棒的 IC。哦，对对。这个是不是容易的？这个哦，所以说在业界养成一个类比工程师需要，历史需要五年的时间，你要能够真上手要五年。五年之后，你的薪水大概是人家的两倍，人家的两倍，然后公司少不了你，哦，老板会捧着现金求你留下来。啊，这个有没有办法？可能就是在求学的时候就直接。学完这个要，这个像一个 IC 化，你要练这个要练到研究所，一定要练研究所。那可是研究所也才四年而已啊。对。那么博士的话也才四年。对，博士不一定嘛，四年算快的。对。对啊，那就把它练，你就把它练好。哎，可以。那你不考虑别，但是你要有兴趣。这边因为，就是这样。好，我先讲，但我们市场太多地方可以增加你的身价了。我只是讲，老师对这个因为领域比较熟。好，我讲一下，五年前吧，也是四年前，可能五年，四五年前。好，这个我讲的是去全台湾最好的公司的啊。OK， 我就跟你讲一下，现在可能更好。OK， 公司，博士刚毕业练这一行的进去是15万一个月。那时候，但是这个对美国来讲大概要30万，甚至到50万一个月台币才请得起，大概是这样的情况。我跟你讲这个情况，15万比我们学校比郑教授薪水要高，15万大概比校长的薪水要高，就这样。好，大概这个情况。当然学校不一样，因为学校他没有产出。那在公司是帮公司做产品卖钱的，完全不一样的。你知道联发科最主力产品是什么？你知道吗？啊，做手机的晶片的，你看一下那个，那个很厉害，非常厉害。哈，好 ，OK。啊，他刚刚还有软体的部分，那只是硬体哈。我认识的这个只是硬体的。然后那是这样，老师帮你导了第一个，你说你这个都是一样的，那你用到你再来做就好了。换句话讲，你只要知道 ，OK， 不用去死记这个公式。No need to memorize to this. You just know the VGS, the intrinsic gap is equals to GL times RDS, and RDS equals to lambda ID, 1 over lambda ID. Okay, lambda is the constant. Okay, ID. Okay, 这样理解吗？好，那 the GL has 6 equations, depends on 3 cases. Okay, 答案是这样。So 这边有一个很简单的 example， OK， 好，我英文 ，please in English version， please you read it， OK yourself， 我这边我自己讲一下，哦，就做一个操作在保障区注意 ，the assumption is given， OK， 我们探讨的任何。就 MAS 来讲，要探讨它的放大率，我们想的一律都是在饱和区里面的。好，你在三极管区根本没有意义的。好，在这边才有放大，才有区院。OK， 区院才是这个电晶体的最大的。OK， 如果 WOV 跟 IP 都加倍 ，OK 都 double 的话，请问你，区院跟
温血脂如何变化，哦，居然跟温血脂如何变化。OK, think about it, OK 好，下看。当然你可以 back to the this, the table, 对，当然你可以从这边，哦，因为他只是要问你，他没有问你，他只是要问你这个部分，哦，他没有要问你去麻烦，他没有要问你的生意 ，OK, justice, OK, 那把他带进来，哦，我直接给一个图，这很直觉，什么情况符合他 ？OK。OK, 加第二种加倍，你可以想象把两个一模一样的电晶体 parallel connection. You connect the two identical. OK, meaning that W or L are twice. OK, right? OK, 你 L 都一样，你把它整个把它并接并联之后 ，W 当然是 double 嘛，对不对？两个在一起，那电荷当然也是 double, 这不用想啊，这一定是这样啊。请问你这一个。跟他从他到他 ，OK， 请问你 VGS 会不会变化？哎，会不会变化？你看这你写的，不用啊，不用啊，对啊，对啊，跟并联不用啊，不用它是两倍的，定理是两倍的啊，它变成两倍。By no change for VGS minus VTH, OK， 理解吗？So your answer, OK? 那 for 剧院呢？剧院呢？剧院可以也可以猜出来，这很直觉嘛，觉得。加倍。对，都变两倍。对，因为对。是的，没错。哦 ，OK， 这样理解吗？因为剧只能变嘛，那剧院就是 ID 两倍啊。对对对对 对。那个公式嘛。对。要 partial 嘛。对。ID 呢，再除以 partial VGS 嘛。嗯，对。对，很好，讲我要讲的，对，这就是非常 in situation， 对，帕雪就是微分，我偏微分偏微，你高数跟我讲嘛，对，帕雪，对，好吧，忘记了 ，OK， 一学期而已，这 OK 吗 ？OK， 好，再来。如果你要去看这样子啊，老师的 notation 跟我这本书的作者都不一样啊， because 在 RO 很多地方你的 definition 不太一样，我把它统一，就是我们如果讲它本质的部分，我都把它讲 RDS， 就单单对 mass 变成小型化模型，是从第一看进去，你看到 expanded， 我们叫做 RDS， OK， so 就你讲的 RO 就是我讲的 RDS， 你就是把 ID。拿来对 VDS 做偏微，哦，就是微分的意思，不考虑其他的变数，我单单把 VDS 当作影响它的唯一变数，这样来做微分的时候，取一些导数，一些导数之后再把它导数 ，OK， 你微分它之后再导数 ，minus 一就是把它分到分母去，这样理解吗？它会变成它，而且这个就是刚刚老师我先给你们大家的 ，OK， so RDS equation would be should be lambda one over lambda ID. So, 如果你 lambda 会题目会直接给你，那 ID 就是你要去算出来之后，你大概可以预估，这样理解吗？预估你的 RO 是 RDS 是多少 ？OK， 这样可以吗？我看一下如果例子的话，这其实这个很简单，这个其实不用给例子了哈，懂我意思吗 ？So， 你的 mass model 呢 ？Possible model would be。Originally 是这个简单的低频 model， 现在刚讲了，对吧？这边为什么开路？是因为 MOS 电容，这边多了一个，你挂在第一个 S 端之间 ，between D and S， you have a HR component model， we call it RO， OK， because of channel length modulation the second order effect， 二阶。效应所产生的 RO 要挂在这边，所以以后你要用这个画，要这个做才对，这样理解吗？好，你要用这个做，到这里没有问题。小型化模型只有到这里，我们都还没进入到 common source。好，那我们休息一下。好，所以你现在学到的，我现在已经考虑那个 single order 的 module， 那个 order 的 Q
generalized modulation 之后 ，you need to add RO between the D and the S。OK， 所以我们以后后面算的 any small signal amplified。OK， you use the new model。OK， the modified model to replace the calculator。OK， 我们先休息十分钟 ，10 minutes break。OK。永仁高中那边嘛，哦，不是永信国小，哦，永信国小，那就永仁高中那一带啊，对，那一带啊，嗯，就这条路过去，然后往上面转，对不对？哎，啊，你们有几个位置？在那上？对，那上你们是有几个位置？我们现在有一二三四五六，三个位置，三个位置，空位吗？空位吗？对，空位，三个吧。三个，那么多个，对啊，三个都要先打到，没有抓不到那么多人，讲到是抓不到那么多人，然后像我后面这个人他就不来了，他重点他重点是你要他就是在下去了，但下去要先，对啊，是要先过。像这种，这个不要去了。然后我们不是说可以，然后没多久要走，大部分人这样。这种的，他就你说我要去了，然后他就走了。对他，然后他就觉得哇好无聊啊。对对对，他就这样。那个是。